嗨，大家，我今天要来分享的是我确诊的心得。对，我5月20号的时候是发现确诊嘛，然后去 PCR 就是呈现阳性，对，然后从5月21号开始一直隔离到5月28号，然后我是到第9天才转成阴性，对。然后其实这几天呢、其实真的蛮痛苦的，因为我的症状蛮明显的，我有头痛，然后喉咙痛真的是痛到像刀割一样，就是吞口水啊什么的都很痛苦，然后还有咳嗽嘛，然后还有流鼻涕，还有全身酸痛，对，这是第1天的症状。然后到了第2天之后，全身酸痛有比较好一点了，然后就开始变成咳嗽非常的剧烈，一直在咳，一直在咳。第2天跟第3天都是这样子，一直在咳，然后咳到半夜还睡不着的那一种。哦，还有想到一个，第1天晚上的时候，我是还有畏寒的症状，我是畏寒到盖被子，被子盖到全身，然后都还是一样很冷，就是完全没有用，然后一直狂抖的那一种。我就觉得天哪，这真的是太煎熬了。第一天真的是生不如死，对。然后第2天跟第3天就是也是一样，也是蛮痛苦的，就是一直咳，然后咳到我的肺都快出来了这样子，对。咳到了我的肺，感觉好像有东西卡着，然后喉咙也好像有东西卡着，然后就出不来，就是痰的那些什么的都出不来，这样就很痛苦，然后又鼻塞，对，然后是到了第4天开始症状才慢慢的好转，就是不会到那么咳，对，然后也不会那么痛苦，然后症状就是有改善，就是剩下就是轻微的咳嗽，然后有一点流鼻涕这样子。然后这确诊的这7天呢、就是我都有按时吃清冠。对，我都有按时吃清冠1号，清冠1号是真的要好好的吃的，因为清冠1号是真的很有用。我是确诊的隔离的第1天就开始吃，因为就是我家人知道我确诊，然后他们就非常的担心，对，然后他们担心到就是从新竹，因为我家住新竹嘛，然后他从新竹上来台北，然后拿一些物资啊跟一些药给我，对。然后他那个药啊，就是清冠1号嘛。他刚开始其实蛮难找的，然后后来是视讯问诊，然后才找到就是新北市，然后从新北市那个拿药，然后拿过来给我这样。因为我是在学校的宿舍隔离，对。然后等一下我就会分享那几天隔离的影片给大家看。厕所。今天是确诊的第3天，我直接失眠睡不好，因为一直狂咳到我真的是肺快出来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又鼻塞，真的好难过哦，我的室友真的很难过，对不对？然后你们看，我现在的姿势是以这样子的状态，就是只能这样睡。我的床头在这，但是没办法平躺。你们听到我的咳嗽声就知道了。对，就是这样，睡不着，一直咳。然后这里就是我制造的混沌，鼻塞，然后一直咳，真的是睡不好，这才第3天而已。我很难想象我一个人隔离的时候该怎么办。